且啊，邮局啊，我跟你说，这可不是一般的邮局哦。好的，各位观众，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在苗栗南庄的老邮局哦。这间哦历史可是相当悠久，创立于民国前十二年哦，所以它可是有上百年的历史哎。而且我跟你说，这边还有一个最大的特色就是，最大特色就是我们这个格式电子是以侧面当做正门来使用。哇，有没有很特别啊？真的好特别。现在还有什么用途啊？我们这以前是日本时代是那个邮便局哈，邮局跟电局已经分开，那现在是我们的百年的建筑，是由我们观光协会来维护管理。不错，那这边还有什么很有趣的地方呢？还有很多地方好玩的哈，我等下带你们去做那个擂茶，擂茶，客家擂茶，还有制作凤梨酥，从凤梨制作凤梨酥，还有制作双山茶哈。哇，口水都快流出来了。茶走进去，擂茶 DIY 团体组比赛正式开始。我们请到那个两位美少女哦，还有我们啦啦队的队长。那这边呢，我们分成两队，这边呢就是三军队，啊，这边呢就是波波队，哦，好，那我们比赛呢，好，开始。开始，三军队加油！三军队加油！做完擂茶，当然要来给他喝一下啊！被搭配个点心，美妙的不得了。紧接着，我们来到农场走走，没想到里面有创意口味的凤梨酥教学。这是桂花酿土凤梨酥哦，这是你的创意吗，老板？对啊，这就是哈我的创意啊。他呢哈，我们呢虽然创意之后呢，可是要靠农会帮我们推销一下，所以我们请总干事。总干事。我们南庄呢很多产品，我们这次就是把这个桂花酿和我们凤梨这结合做的全台湾省唯一的桂花酿土凤梨酥。啊，那现在要动手做喽。这个很香哎，这个面皮对不对？里面呢它有嘞桂花呢，桂花干的桂花，它用威士忌去让它把它的香味提出来。那个我们的蜜呢，就把它一起捞住。你要把它压开，它的饼才会均匀啊。要先压开呀，这样子吗？这样轻碰开来，它就不会去碰它。后来把这放在这边，这样子它才会均匀。太长了，它这样子可以吗？可以哦，这样子比较漂亮啊，均匀度才会有啊。然后啊，我知道这个压下去对不对？像盖章一样。对。哦，不要太用力了，那太用力了，你来讲它呢哈，这个线会跑到外面去啊。所以要轻碰它。对。啊，我知道，我知道。就这样子，这样子是吗？哦，对，出来了。哇。这桂花酿凤梨酥好不好吃呢？我就不啰嗦了啦，看我们的表情就知道，而且还可以搭配老板亲手做的黑木耳汁哦。哎，你看那个柿子啊，你在泰国没看过吧？你看这柿子，哎，我想买回去耶。哎，老板，我要买柿子，应该可以试吃哦。可以啊。哎，小姐，那不是这样撕的，牙齿会断掉哦。啊，可是这个是柿饼。不是柿饼，那个叫酸甘茶。酸甘茶，对，哪像茶叶啊？它是经过制造过来的。是，怎么喝啊？那要泡茶喝，把它切开了泡茶。对，有兴趣的话，到里面我泡一壶请你们。瞧瞧看哦。跟一般的茶叶不一样。好奇怪哦。对。原来是要拿刀子切开来，然后再拿一小块放在烧开的水里头煮，就可以喝了。好好喝哦。对。
有，刚开始的时候会有一点点的苦味，可是它慢慢的会被那个酸味给盖过去，哎，有那种真的真的有，对，你有喝到有那种果香的感觉吗？有。美珍，你看里面一直有一个声音哎，哎，应该不是又有 supply 了吧？哎，去看看。好啊。哇！这什么意思啊？来。哦。相见时难别亦难，就是一对情侣相见的时候，要离开的时候非常困难啊。东风无力百花残，春蚕到处是芳尽。垃圾整杯被死干，啊，就很可怜嘞。哦，离开的时候，真的蛮悲的哦。对，很悲哀的样子。老板，这好漂亮。年轻的时候不是就有吃过啦。这样的，所以你这边有在做这个 DIY 雕的这个教学。是是是，只要来这里吃饭，或是来这里喝咖啡，就有这个竹雕教学。这是我们今晚要住的地方哦。哇，好美。梦想，我们是依照南法风格的普罗旺斯来新建的。哇，哎，你看，哇，好漂亮啊！别急别急，待会这里面有一个很幸福的小窝。哇，好吧，这是女生最喜欢的房间。哇，还可以在小阳台享受沐浴阳光下的感觉。Barbecue 时间！哇 ，surprise！surprise 吧！我跟你讲哦，这间民宿你可以享受南法风情，而且你看后面，你还可以感受到台湾大自然的森林哦。真的哦，而且我发现哦，这边的老板啊。做生意哦，你看哦，桂花酿、凤梨酥、酸甘茶，还有这边的 BBQ， 哎哎哎，你不懂我。